大家好，我是甜甜老师。屈臣氏为了邀请大家一起提升心灵免疫力，透过运动来增加身体的快乐激素，发自内心散发快乐微笑 ，Smile Inside Out。所以今天在15分钟的课程，我们会放松下半身以及你的下背部，准备好你的瑜伽垫，我们一起开始练习吧。双脚来到一个舒服的散盘位置，把你的双手延伸，吸气带高，吐气合十回来胸前。Namaste， 欢迎大家。开启我们今天练习的第一个动作，我们先平躺到垫子上，把你的小手臂立起来，大腿后侧呈现90度，把右脚延伸往斜前方推直，注意在你的手臂骨持续按压地板，同时在后侧的肋骨吸气膨胀，再往地板沉。腿延伸的时候，你的后腰离地没有太多。接着我们换脚，换成左脚往前。可以的话，让你的大腿骨垂直于地面，再离开你的肚皮多一些些，稳定好你的上半身不变，左脚再踢往远处。加油，最后一个。收回来之后，把你的双脚膝盖并拢，两脚一起送出去。这个地方我们不用太斜，保持你的下背及肋骨紧贴于地面，腰后方的小山洞没有变大哦。两脚的膝盖夹紧之后，脚再往斜前方送出去。如果你想要增加一点挑战，你的脚可以往下一点点也没关系哦。最后一个提伸直，慢慢弯曲回来，双手环抱在膝盖前侧，把你的左手打开，右手抱着左膝的外侧，把双脚挪到右边，眼睛的视线向左转，面向你的左手手指尖。每一个吐气，再把你的左肩往下压地板，慢慢让你的脚再往下多一些些，让你的肩膀贴回来，双手环抱回来。准备好，我们换边，左手拖着你的右膝来到左侧，右手打开跟肩膀一样高，眼睛的视线转到右手，深吸深吐到你右边的肋骨加深，放松我们的腰侧。准备好下一个吐气，我们慢慢让双脚带回来中间，膝盖靠近胸口环抱一下，两脚轻点地，为桥式做准备，双手放好地板微骨拳，让你的臀部抬高，肩膀骨盆膝盖是一条斜线，双脚踩稳地板的同时，把你的膝盖再往斜前方远端送出去，臀部夹紧，大腿在内转，臀部再高。第四个往上，慢慢卷动脊椎，落回来地板上。最后一个往上，接着我们把右脚伸直，横躺，像翘二郎腿一样挂在你的左大腿上，双手从中间环抱着你的膝盖，左膝往胸口的方向靠近。在这里，我们让右脚的脚尖勾起来的力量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持续吐气的时候，把左脚膝盖再往胸口的方向带，加深你的伸展。解开来，解开右脚，稳稳的踩回来地板上之后，换成左脚放在右腿上，
双手穿到两腿中间，环抱着你的右膝。保持你的深吸深吐。双脚落地，身体向右侧躺，准备先从跪姿开始，按好你的掌心，脚推上来，我们到下犬式。在下犬式的位置，我们会从 walking dog， 让你的脚跟慢慢往下走一走，记住速度不要太快哦。双脚踩下来之后，慢慢让脚跟踮起来，架好你上背，外侧肩包进来往脊椎，右脚抬起来往天，注意骨盆没有翻，踩回来地面上，左脚往天，平平的抬起来，往下踩。准备好还可以的话，再一次让左脚脚跟踩稳之后，右脚往天，这一次我们要把髋打开来，眼睛视线从你的右腋下往上看，再把脚跟勾往臀部，慢慢转回来之后，右脚落地，踩稳你的右脚，左腿往上，骨盆翻开，脚跟慢慢找屁股弯，膝盖后勾，转开你的胸口，让脚还原回来下犬式。准备好眼睛视线看到手中间，右脚大步的往前踩，左脚脚刀外侧踩下来打横，左手画一个半圈上来，我们进入到勇士二。眼睛视线持续的看往你的右手手指尖，接下来掌心往上翻，向上英雄，左手轻贴着你的小腿外侧，把膝盖打直弯曲，再下一个弯右膝，同时我们把右手盖回来，回到勇士二。准备好左手向上扭转你的脚跟，我们来到高弓步，确认你的右膝在脚踝的上方或略往后，站稳你的后腿，双手包回来在右脚的左右侧，收右脚往后推，回到下犬式，踮起你的脚跟创造空间，左脚大步往前踩，右脚打横踩，把你的右手往下画大圈，上来到勇士二，调整呼吸，接着把你的右手轻点地，左手掌心朝上，来到向上英雄，慢慢推直你的左脚，保持呼吸还在，弯曲你的左腿，再一次推直左腿往上，眼睛视线看上，随着下一次的弯膝回来，左手回到前方，英雄二，扭转一下你的右脚，脚跟来到高弓步，站稳你双脚，保持大腿内夹的力量，两手打开，回到左脚的两侧，按稳地板，把左脚往后收，回到下犬式，调整呼吸，准备好下一个，右脚抬起来，我们大步往前跨到右手外侧，放松你的后脚膝盖跟脚背，把你的左手移回来中间，右手画一个大圈，来到右脚的脚背上，如果你的前侧大腿非常紧绷的同学，你可以不用做这个动作，持续的把臀部下压即可。有做动作的同学，解开脚回到中间，把你的右脚脚刀翻开来，内侧的足弓离开地板，左手持续按压地板，把身体架高，右手再把你的膝盖推远，髋打开来，接着我们解开，让右脚踩回来，后膝离地，脚尖踩稳，推回到下犬式，准备好换边，左脚高高抬起来，往外踩到左手外侧，右脚膝盖脚背落地，把右手往中间一放，
撑好上半身，画一个大圆，往后来抓到脚背、脚跟沟。一样，如果同时在这里，你的大腿太紧绷，可以选择这个姿势不勾腿也没关系。解开你的手，按回到中间，把你的左脚内侧足弓离开，脚到抓地，保持手推地板及内侧膝盖的力量，往两侧撑开来。慢慢解开，让你的左脚踩回来，两手放稳，膝盖落地。我们让脚背放松，臀部往后推到婴儿姿，稍作休息。慢慢把身体推回来，我们坐直，把你的右脚往前伸直，左脚踩在膝盖内侧，一个深吸，前弯，肚皮贴到你的大腿上。如果在这里非常紧绷的人，可以放在你的膝盖两侧即可。如果想要加深的同学，环抱着你的脚底板，手肘往两侧打开，肩膀力量放松。太阳穴的位置来到小腿肚内侧，手解开，我们慢慢把身体推回来。这里我们讲的是镜面的脚，把你的左脚踩到右膝的外侧，画一个半圆扭转，视线往后看，保持脊椎往上延伸的力量。解开来，视线往前看，双手打开。我们换边，左脚往前伸直，右脚脚掌大约踩在你的膝盖内侧，一个深吸，吐气前弯，停留在你可以承受的范围角度即可，不需要过度的勉强。感觉到你的左腿后侧有拉伸感，一样想要加深的同学，再往地板沉下来，保持你的呼吸。解开双手，慢慢让你的左右脚来到左边的外侧，扣好手肘，画一个半圆，往后扭转，视线看到你的右肩。视线先带回来，我们准备把脚解开。接下来我们会来到竖脚式，脚底碰在一起，手指尖会刚好点在你脚趾尖的位置，抓好你的脚趾头，臀部动一动，把肉稍微往后拨之后前弯。在这里，如果你是髋非常紧绷的人，你的膝盖翘得很高，手的位置可以像现在一样选择放在膝盖内侧，微微的往下压即可。如果你是练习比较久的同学，往前前弯加深，手落地，额头找脚尖。调整你的呼吸，慢慢把身体带高。我们的脚先来到舒服的散盘，下一个动作我们要来到双鸽式，让你的左脚在下，右脚在上，两脚叠成直线，身体微微前屈，把脚踝勾起来，双手放在膝盖上方。这个动作我们在臀部的外侧髋都会非常有感觉。很温柔的解开双脚，我们要换边。上下脚架好之后，双手放在膝盖上方，足弓上方，慢慢的前弯。
个吸气，慢慢解开你的双腿，我们来到舒服的伞盘。再一次动动左右，找到你的坐骨，一个深吸，吐气合十。再一个吸气，双手往上，吐气打开来，合十回到你的胸前。Namaste， 谢谢大家。大家还喜欢今天的课程吗？记得多补充水分之外，也要给自己一个大大的微笑哦。每个礼拜透过 Get Active, Think Positive, Love Yourself and Others 三个主题的练习，除了提升身体的免疫力之外，也增加心灵免疫力。我是甜甜老师，谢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